宝船2。一天，张不三趁大伙不在跟前的时候，编了一条谎话，对小二说：“小二哥，他们都说干活太累了，为什么不把宝船送给皇上？皇上准给你许多的金子、银子，这样大伙吃穿都不愁了，什么活都不用干了。”小二问：“那要是以后发大水怎么办呢？”张不三眼珠一转，说：“这样的大水啊，10000年才发一次，把宝船放10000年不用，那多可惜啊！”好心的小二信了张不三的话，拿出宝船来，张不三一把抢了过去，直奔皇城而去。这天晚饭的时候，王妈妈见张不三没来，一问才知道小二上了他的当，大伙又气又恨，决定让小二马上进京城去把宝船要回来。小二在路上走了好多的日子，才到了京城。城里人很多，他找了很多天也找不到张不三。一天，小二正在街上走，突然听到汤汤汤的锣声，还有人喊着：“闪道闪道，大宰相过来喽！”小二抬头一看，只见一个大官跨在一匹高头大马上，得意洋洋地走过来了，马后还跟着好多的差人。仔细一看，嘿，这不是张不三吗？小二上前拦住马头，大声说：“张不三，你还我宝船！”张不三一看是王小二，马上叫人把他抓了起来，打了40大板。大白猫、大蚂蚁、蜂王、仙鹤在家盖好房子，等了几天不见小二回来，就一块进京城去找他。他们在城里找了3天3夜，才在一座小亭子里找到了小二。小二差一点被张不三就给打死了，是送给他宝船那位老爷爷把他救到这里来的。于是仙鹤拿出灵芝草，蜂王拿出王浆给小二吃下去，不大一会儿，他的伤就好了。大家伙恨透了张不三，决定一块去找他报仇，找皇上要回宝船。可是怎么样才能进皇宫呢？大伙正在发愁，突然远处传来了锣声，一打听，这是公主生病了，皇上有令，谁能治好公主的病，要什么给什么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大伙乐坏了，就叫小二马上扮成个医生，又请老爷爷把仙鹤变成小童儿，把大白猫变成个大姑娘，把大蚂蚁变成了小童孩，